就像不开红罗纹章，但是那里在锣鼓声响，行三两人逃出学堂，气得老夫子胡须张狂，花了一路长没人要应当，人群人正忙着捉迷藏，屋外阳光明明光和双树先生在清藏，少年啊太张扬，青丘白马踏金榜，春风的一把花香，管什么你的立场，公子风流莫两行，陌生公子是无伤，那边美人求我藏，他突然远仓皇，一边是手上浪浪，一边是风吹雪堆进霓虹霜，几人唱起一腔腔，书生翻上小街